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怨树更尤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尘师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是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实茧。直指惟越忘失功，跟进法中须孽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从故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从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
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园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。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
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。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慈悲，后学晚上学习到这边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坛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谢思婷帮忙感恩，不好意思啊，下雨我们两个在困在外面，没有办法回去那个导读啊。没关系的。幸好没关系，不好意思啊，赶紧回复。我们两个现在还在外面呢，不好意思。好，辛苦，感恩，各位前贤晚安哈，姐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客气，再见，感恩，谢谢思婷哈，拜拜。感恩慈悲啊，谢谢哈。前贤们晚安哦，洪前贤晚安，各位前贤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前贤晚安，明天见。前贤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明天见，大师明天见。洪坛主明天见，林爸爸晚安了，前贤晚安了，洪前贤晚安，雅欣前贤晚安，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